奥特曼老说，那么应该有段时间没有更新了吧？那么主要是给自己放了一个假，顺便给家里做一些装修升级什么的。如果感兴趣的同学的话，可以去我的副频道看一下。那么我们言归正传啊，之后的话我还是会不定期的进行更新啊。然后现在每天做四道题，然后会把我做题过程中觉得有意思的东西拿出来讲。那么也会去尝试开展这个新的内容啊。那么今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1872题 Stone Game 8。那么石子游戏这个系列的话也是非常经典的一个系列啊，基本上的话都是用 DP， 然后会用到这个 MinMax 的这个方法。那么相信大家看完这期视频之后包括我之前讲过的几期视频之后的话，那么你对 MinMax 啊，然后对 DP， 对之后的 Stone Game 游戏系列的话应该就会非常得心应手了。那么讲题之前还是不要忘了关注我频道，订阅之后打开小铃铛就知道我最新通知，那么之后还是会有不断更新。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描述。题目描述的话还是 Alice Bob 在玩游戏啊，还是 Alice 先开始。那么一开始的话有 N 个 stone， 然后排成一行，每个玩家的话依次来进行。那么他需要做就是当剩下的石堆还超过一个的时候，他可以做操作。那么他可以选择一个整数 x， 那么 x 的话是大于一，然后去从这个石堆的最左面啊移除 A 个 X 个 stone， 那么你的得分的话就这些石子的这个总分数总和。做完之后拿走完石子之后的话，你需要去放回一枚新的石子，那么这个新的石子的分数的话就等于你拿走的这一些石子的总分，然后这个新的石子的放是放在这个最左边。那么当最后只有一个石子的时候，这个游戏就结束了，让你去返回这个 score difference 就是分数差让你去返回这个最大的分数差，就是 Alex 的话希望去maximize 这个分数差，那么 Bob 的话去 minimize， 因为这个分数差的话是定义成 Alex 减去 Bob， 所以 Bob 的话要去 minimize 这个分数差。然后的话这个 stone 啊就是每一个长度时间，然后每存的是它的分数。那么然后问你这个最大的分数差多少，然后假设是 Alice 和 Bob 的话就是 play optimally 啊。那么看到这一些描述的话，你就很明显知道它是一个博弈论的这样一个问题，然后它是使用这个就是使用 minmax strategy 啊，就是每个人都想去maximize 自己的这个得分。那么我们来看一个例子，这个负一二三负三四五，那么最优的玩法的话就是 Alice 先移除前四个石子，那么加在一起的话得分是两分，那么他得到两分，然后并且把前 四个石子移除之后相当于是替换成他们的和，那么把二放回去得到了新的数字的话是负二五。那么由于他要求题目要求是必须 x 必须大于所以你至少每次要拿两个石子，那么 Bob 的话就把剩下的所有的石子全拿完，那么得到的是2加负的负三分，负三分的话就是 Bob 的分数，然后他把负三放回去，那么最后的话因为只有一个石子了，所以说游戏就结束了。那么 Bob 得分的话是负三分， Alice 的话是两分，那么他们的分数差的话是2减去负三等于5这是最优的一个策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数据规模，然后数据规模还是比较大，到了10的5次方啊。那么10的5次方的话就意味着你的这个算法的时间复杂度应该是 ON， 或者说最多的话是 N log N。 那么这道题的话也看上去也用不到排序了，所以说基本上就是 ON 了，线性的。那么这个石子的分数的话是可正可负的，如果全部正的话应该是有一些贪心的性质在里面嘛，应该把全拿完就应该就结束了。那好，我们来看一下虽然你可以看到最后代码很短，但它这个整个分析的过程还是比较有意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讲义。那么在讲这道题之前的话，我把这个 Stone Game 1到8这个系列全部列出来了，那么它的这一个难度，然后数据规模范围，然后它的这个解的这样一个性质比如说1的话 Stone Game 1的话就是一个线性的 DP， 那么 N 的话是小于等于500，那么可以从500的话你可以推出来基本上是时间复杂的话应该是 ON 平方左右，那么这个就是 ON 平方的这个时间复杂度，空间复杂度的话是 ON。当然这道题会有个梗因为它最后你会发现可以证明你 return true 的话就是一定 Alice 可以赢所以说 return true 就可以了。那么第二题的话这个 N 就变成100了，那么100这个数据规模的话你大概可以猜出来大概是10的三次方这样的规模，那么它是一个二维 DP， 那么空间的话是 ON 平方，那么时间的话是 ON 三次方。那么第三题的话就是 N 到了5万这个规模的话你基本上就是线性或者最多是 N log N 了，
那么这道题的话是线性的，时间跨度是3，然后空间的话也是ON 是一个线性 DP。那么 Stone Game 4的话是 N 到了10万啊，这个10万的规模是比较大的。然后这道题目的话稍微有点特别啊，它会需要用到这个 square root of N， 所以说它的时间跨度是 1.5 啊 N 的 1.5 次方。那么空间的话因为是线性 DP 也是 ON。那么第五题的话是又是一个区间 DP 啊，那么它的 naive 的 implementation 的话是 ON 的3次方啊，因为 N 小于等于500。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 有可能会超时啊，就是说这个 N 等于500的话 ON 3次方还是有点危险。那么空间的话是 ON 平方，这道题的话可以优化到 N log N 平方啊， N 平方 log N 或者说是 ON 平方啊，还是有一些优化可以在里面。那么第六题的话应该是唯一一道啊不是非 DP 的题目啊，它是一道贪心啊，你可以排序一下就可以利用它的性质进行决策了。那么时间跨度的话是 N log N， 空间的话可以是 ON 也可以是 NOE 吧。那么第七题N 是小于等于1000那么这个是时间跨度的话应该是 ON 平方左右，那么它是一个区间 DP 问题啊，那么空间是 ON 平方，时间的话是 ON 平方。那么最后一题的话就是 Stone Game 8这道题的话是规模也很大，到了10^5次方，就是到了10万，然后它也是一个线性的 DP 问题，然后时间跨度是 ON， 那么空间跨度的话可以是 ON 也可以是 OE 啊，可以降到 OE。但是这道题的话一个 naive 的这个实现的话是 ON 平方啊，这就是一个 Stone Game 1-8的一个总结。那么你要看这个视频的话，我由于之前我已经讲过很多期这个 MinMax 相关的这样一个视频了，包括这个 Max Relative Score 这样一个概念，然后和 Linear DP， 然后你对这些概念不熟悉的话，我建议大家先看一下我之前的一些视频，然后这些视频的话我们就不会讲这些相对来说已经比较熟悉的概念了。那么来看这个题目的一个特点啊特性。那么它题目中讲到了说我这个 Alice 拿了这些石子，一个用户一个玩家拿了这些石子之后，他会把它的总分拿回去啊，总分这个算出来之后把这个放一个新的石子，比如说我的石子的话是12345，那么假设我拿了前面三个石子，那么我得到分数是6分，然后把六分这个石子放回去，我得到了新的这样一个石子堆的话变成了645啊，这当然没什么问题，但问题是什么，就是说它这样的话你就改变了你的这个输入，改变了输入相当于说你创建了一个新的这样一个棋局棋盘，那么导致你里面就不会不能重复使用这些子问题啊，因为它相当于是改变了这个输入状态了，所以的话你的中间的这些解就没办法缓存了，导致说你用这种方法去搜索的话一定是会超时的。那么它就放回去的意思什么意思呢，它其实 隐含了一个条件啊，银行上就是说你可以认为这些石子其实都还在并没有被拿走，只是说你的对手必须从你下一个你拿走的这个石子的后面的这个石子开始拿由于他题目要求你每次最少拿2枚石子，所以说一开始的话你能拿的话就是从2345里做一个选择，假设我选择拿前三个石子，那么我可以认为说我石子拿完了之后它并没有消失而是原地不动，只是我的对手要拿的话他只能从4和5开始拿，然后就两种选择，一个是拿4一个是拿5，那么拿4的话就是他得到的分数的话就是从最左边到当前这个石子的总和和这边是一样的，比如说我这边选择拿4的话它是6+4=10，如果选5的话是6+4+5=15，这边是一样，选4的话就是1-4的求和是10，选5的话就是1-5求和是15，也就是说我可以认为我的棋盘永远没有发生变化，只是说我选择的位置我只能从上一个选手选择的位置之后开始选择，也就是说我每一轮的话我都会有一个就是会这个状态会往后移就是导致我最后可以选择的棋子越来越少，这样的话它可以保证可以完赛，如果说它不限制说我只能选可以选一个棋子的话，那它相当于是说这个格子可以反复拿，我拿完之后再放回去，拿完之后放回去，这样的话这个游戏就没有结束的状态了所以说这是这个题目的第一个难点，你可以看出它的一个变形就是从这个它题目是故意这样说的，这样的话让你有一定难度在里面，那其实把它求和放回去就是你可以认为它没有拿走，只是说你的对手的话要从后面开始拿这是第一点。那么得到这样一个转换之后的话，我们就可以很清晰的去定义这样一个 DP 的这样一个状态了，因为它就是一个线性的一个 DP 问题，然后你的选择的话就是你拿多少个石子就是你的选择，所以说我们把 DPI 定义成 maximum relative score the current player can achieve by taking the first i stones，
就是我当前的这个玩家拿走了前 X stone 之后，那么我的后面的对手的话只能从 I 加一开始了。所以说我就对应成，如果说我这一轮我拿前 X stone，我能够得到的最大相对分数是多少。那么这个定义的话也是一个递归定义的，因为它是一个游戏嘛，它就是不断的反复进行。所以说我拿前 I 个石子，我知道我前 I 个石子的得分是什么，得分的话就是前 I 个石子的这个分数总和啊。比如说我这边 拿三个，或者说我这边拿四个，就是前四个或前三个石子的总和，那么就是 sum S0 到0到 I 啊。那么然后的话我就去交给对手了，对手的话想也想去 maximize 自己的分数，那么对手有很多种选择，他可以从 I 加1开始选 I 加2开始选，或者说把前 N 个石子全拿完，他可以在这么多决策中这么多游戏的过程中选一个最优的，所以他想去 maximize 自己的分数，然后我的选择就一种，然后我减去对手的最优解，就是我能够获得的最优解，这是个递归定义的。如果你对这个部分不太熟的话，你可以去翻一下之前的这些MinMax 啊 MinMax 的一项相关的视频。那么这个得到了我们的这样一个表达式状态转移方程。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 base case 或者 boundary condition 的话是什么。boundary condition 比较简单，就是一种情况，就是我把所有的石子全拿完，就是我比如说我 Alice 一上来就把所有的石子全拿完，或者说我进行到某一轮之后，我把剩下的所有的石子全拿完，那么它的得分的话就是前面所有的石子的，就是整个数组的这个和，就是 sum s， 就是我的 base case。最后我的答案是什么呢？最后答案的话就是从 Alice 开始，我第一步，我第一轮选择拿两个石子，拿三个石子，一直拿到 n 个石子，就是在 dp2、dp3 一直到 dpn 中取一个最大值，也就是我 Alice 可能得到了最大分数。注意这边一定是从 dp2 开始，如果选 dp1 的话就出错了。因为 DP1 这个状态是不存在的，因为你不能只拿一个石子，你必须拿两个石子开始。那么但是你会发现有什么问题呢？因为我这边我每次去算 DPI， 我都要把 DPI 加1到 IDPN 取一个最大值，这导致了我虽然它的是一个线性 DP， 它的状态是 linear， 就是状态的话是 N 个状态，但是每一个状态的话我需要花 ON 的时间去求解，导致我总的时间发度会变成 ON 平方，那么这个一定是会超时的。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一个超时的这个 Python 代码啊。首先的话，我们把这个前缀和求一下，方便我们去计算这个 S0 到 SI 啊。那么算完之后的话，我们就可以定义这个 DP function 了。那么这个的话，就是直接把我们这边的东西搬进去就可以了。它的 base case 的话，就当 I 等于 n 的时候，把整个石子堆全拿完，它的分数的话是 sums n 啊，就拿前 n 个石子的这个总和。然后的话，否则的话就是说一般情况，那么 DPI 的话就是这个 sums i 就是前 i 个石子的这个总和减去 max dpj， 那么 j 的话从 i 加1到 n 这边的话是左右开头是 n 加1，那么在这么多决策中对手的话去取一个最优的，取一个最优的话，然后我再去减去对手最优的分数，就是我能够得到的最大相对分数。最后我们答案的话就从 dp2 到 n 里面去取一个最大值，就是我们答案。这边我发现这个 Python 3.9 之后加入这个 cache 它其实就是和 LRU cache 这个 max size 等于 n 是等价的，那么这边的话就帮你自动做了这个计划递归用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那么这样一个 naive 的 implementation 的话，时间放大度是 ON 平方，那么你可以看到最后的话是超时了，通过了59个 test case。 那么这个话就是这个题目的第二个难点，需要去做一个变化的地方，我们来看怎么去优化。那么可以看到这后面这个表达是比较有意思啊。那么 DPI 它希望它的这个状态的话是从 DPI 加1到 DPN 在这些里面去取一个最大值，也就是说 DPI depends on DPJ， 那么 J 的话是大于 I。 如果说我们求解的时候我们用反就是逆序来求解，假设我先去求解 DPN 然后我们把当前最优的 DP 存在一个变量里面，就 store the best DP so far。 假设的话一开始我 DP 我求解 TPN， 然后把它 store 在 best 里面，那么我求解 DP n 减1，然后它的 n 减1的话就是按照公式这个 sum S0 到 n 减1求和再减去 DPN 就减去 best， 然后我再用 DPN 减1的值去更新 best， 然后同样的话去求解 DPN 减2，又是前缀的和减去 best， 然后 best 再去更新，以此类推，到最后的话 DP2 的话就是前缀和0到2减去 best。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max 这个表达式变成一个变量就是当前的这个 running best。 那么我最后的话可以写成 dpi 等于 sum 0到 i 减去 best， 那么我最后答案的话就是 best。
通过这样一个手动去优化，手动的去用一个最优的求解顺序去优化这个计算过程，那么我们就把时间发度从 ON 平方降低到 ON， 相当于说我这个表达式就变成一个常数项啊，常数项。那么时间发度降到 ON， 空间发度的话最低可以降到 O1。这边的话，我们啊，这边的话，你把它改写了，改写完之后的话，看起来不是特别方便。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 C 加幺的这个 bottom up 的这样一个写法，啊，上面一样是去求前缀和。那么这个 stone spec 就是 DPN， 也就是说把所有的石子全部拿完，它的这个总和就是我的这个 best so far。然后我们从 n 减一开始求解 ，DPN 减一开始求解，一直求解到 DP 二啊，注意这边是大于等于二。那么 DP2 是有效解， DP1 的话是不是一个有效解，然后减减 i。 那么我们的这个不断的去更新 best， 这个就是用 D， 这个就是 DP， 就相当于是 DPI， 就是 sum 啊，这边 sum i， 由于这个 stones 没有 padding， 所以说是 i 减1啊，这个就相当于是 sum i 减去 best so far， 那么就相当于是 max DPI 比 i 大的这个 DPI 加1一直到 DPN 啊 DPN， 这样的话我们就这个边不断去算 DPI，然后去和当前最优值去更新啊，所以说你第一眼看到这个表达式的时候可能会有点晕了，但是你发现理解这个过程之后的话，你就能理解它在这边是在做什么事情了，不断的去更新 DP， 算出 DPI， 然后去更新当前最优的 DP。 那么最后答案的话就是 answer， 它包含了这个 DP2 到 DPN 的所有的 DP 值的最大值啊，就是比较有意思一点。所以你可以看到最后代码是非常短的，但整个过程就是非常有意思啊，就是用 minmax。首先看到这个题目需要做一个转换，就是拿完前个石子，然后再放回去一个新的，其实等价于没有拿走，只是说你限制了它拿了这样一个选择范围。那么第二点的话，就要去手动去优化这个求解顺序啊，使得你这个时间发度可以降低到 ON， 然后空间的话啊、这边你可以认为降低到 O1 了。那么就是这样一道题目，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意思的。这个 Stone Game 系列的话还是非常值得一做的。你把这个八道题目全做完的话，我相信你对这个 Minmax 对 DP 的话，无论是 Linear DP 还是这个矩阵 DP 的话，应该都会有一个更深理解。那这道题目讲到这边，如果喜欢我们节目的话，不要忘了点赞、投币、关注。如果想讲题的话，也欢迎在评论留言。那么我们下期节目见了，我是王浩，拜拜。